大家好，我是家电小王。上个视频给大家分享的空调内机壳怎么拆开，接着上个视频这个视频给大家分享一下空调内机我们应该怎么清洗。空调内机壳我们现在已经拆开，接下来就是对这台空调进行清洗。我们在清洗的时候，主要清洗空调的外壳、过滤网、蒸发器以及出风口风轮，保证它的进风和出风干干净净通畅就可以了。但是我们在清洗的时候还要注意一点，也就是空调这个位置，因为这个位置它是空调的电路板，电路板它主要由电子元件所构成的，所以说这个里面不能有水进去，一旦水进入空调电路板，那么很容易会造成空调电路板损坏。在这里清洗的时候，就是这地方我们要注意一下。在没有清洗之前，我准备了几样东西带大家看一下，也就这几样东西。第一个是专门的空调清洗剂，第二就是套带，这个套带的作用是把空调给它套起来。第三就是空调清洗机，如果家里面没有这种空调清洗机的话，大家可以用一个喷壶也是可以的。接下来我就把这个带子把它套在空调上面，套带我现在已经套在空调内机上面了，这样子就方便我们清洗。这个套带既可以把污水给它装起来，又可以在我们清洗空调的时候防止污水外流。这个带子的承重是5公斤，基本上可以满足我们清洗空调的需求。大家在套这种套带的时候记住一点，这个套带一定要塞在这个空调的底部，防止我们在清洗空调的时候，这个污水会顺着这个侧面，再顺着这个墙面流下去。还有这个套带有根绳子，这个绳子是起着固定的作用的。我在这2根绳子上面绑的是2把活动扳手，那么这样的套带就牢牢的固定在这个空调上面。大家还要注意一点，也就是空调挂的牢不牢，墙面结不结实。如果墙面不结实的话，大家可以把这个套带给它弄个小洞，然后下面放一个盆，把水给它流进这个桶里面，这样子就避免了空调因为墙面不牢固所造成的隐患。接下来首先把这个蒸发器给它润滑一下，用空调清洗机在上面给它喷一些水上去，蒸发器上面喷一些水，然后出风口里面也要喷一些水，让它湿润一下。湿润完了，接下来就喷专用的清洗剂，再喷在蒸发器以及出风口风轮里面。专用清洗剂我现在已经喷在空调上面了，这里面的垃圾都已经全部往外鼓了。喷完以后还用一个牙刷在出风口用刷子给它刷一刷。蒸发器我们也要给它刷一刷，蒸发器在刷的时候要顺着这个刺片刷，这样子刷，千万不要这个样子，这个样子容易把这个刺片给它弄变形。我们还要把过滤网以及外壳再给它喷一些清洗剂。空调外壳以及这边的过滤网我已经喷了清洗剂，又拿刷子给它刷一刷，然后等个几分钟就可以进行冲洗了，包括空调内机。接下来我就来清洗空调内机，首先清洗空调的蒸发器。其实清洗空调是一件非常解压的一个过程，大家看到没有，现在干干净净，一冲的话这就非常干净了。这个翅片的颜色都变了，现在变白了。看这边干干净净，再看一下这边脏兮兮的。蒸发器我现在已经清洗干净，水槽也已经冲干净了，接下来就是冲洗出风口，特别是风轮。现在我来进行冲洗。我们要冲到这里面的风轮转为止，一边冲洗一边让它转起来，这样子这个风轮周围我们都可以给它清洗到。我的天哪！大家再看一下这个污水，
空调经过反复的冲洗，现在从空调里面流出来的水已经变得清亮亮的了，那说明这个空调我们已经清洗干净。空调清洗干净，让空调放置个10分钟，这个套带还是套在空调上面，放置10分钟，让里面的清水滴到套带里面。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清洗的怎么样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出风口、风轮、百叶都清洗的非常干净。我们再看一下蒸发器，蒸发器变得非常的亮了，清清爽爽的，那说明整个空调我们都已经清洗干净。清洗干净，接下来空调连同套带放置10分钟，10分钟以后，等里面的水滴完了，再把套带给它取下来。如果很着急的情况下，我们可以放这个5分钟，然后把空调插上电，把空调打到送风模式，让里面的水分吹出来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把这个套带给它取下来了，取下来，空调的外壳再给它装上，那么这个空调我们就清洗完毕。空调我现在已经清洗好了，外壳也已经装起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外壳干干净净，再看一下里面的过滤网，过滤网也干干净净，蒸发器也干干净净，出风口也已经干净。这个空调可以说已经恢复了出厂设置，基本上和买回来的新的是一模一样的。大家如果在清洗自己家里面的空调的时候，如果家里面没有像我这种清洗机器的话，可以用喷壶进行清洗；如果没有专用的清洗剂，可以用威猛先生进行清洗。但是记住一点，在清洗的时候一定要清洗到这里面有清水出来，那说明这个空调我们已经清洗干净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视频我就分享到这里，希望我这个视频能帮到大家，也希望大家喜欢。喜欢的话请点个关注、转发、评论。我是家电小王，再见。